今天是2021年1月8日，星期五。我们从香港与大家分享港股 IPO 每周最新消息。今天我们分享三个表，我们先看第一个。左边的第一栏，公司名称旁边的号码，就是企业在香港联交所上市公司的代号。将来查阅股票的价格，用代号检索比较方便。第二栏是该公司所在的行业，这个只是比较简单的行业归类。如果你对该公司有兴趣，你可以上网查阅该公司的招股书，获得更加详细的资料。第三栏列出的是到本周五为止的认购倍数，大致上可以显示该股票在这次招股受欢迎的程度。你可以将今天的倍数与上周五我提供的资料对比一下。右边的一栏列出几家企业的上市时间表，招股日期以金色标示，截止认购日期用红色标示，公布结果日期以绿色标示，而上市日期用蓝色标示。截止认购日期请留意，是当天早上9:30为止。你的申购成功与否，以及或分配的股份数目，将会在绿色标示的日期公布。刚才口头表述的，如果有什么不清楚的话，我准备了上面的文档让你参考。第二个资料表是我应网友的要求准备的，左边是上市公司的名称与代号，右边是保荐人的名称。另外有一些朋友希望我提供刚刚上市的新股的最新信息，那么我就准备了第三个表，左边第一栏是公司名称与代号，右边几栏分别是上市价、上市首天、涨跌幅与公司市值等等。谢谢大家关注，我们下一次再聊。